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一个我觉得非常强大的育儿框架。为什么说它强大呢？因为在现在这个变化这么快、充满不确定性的世界，它要教给孩子的不是某个单一的技能，而是一种能面对未来挑战的内在态度。我们一开始就先来看这句非常有力的话，它其实就是整个阿德勒育儿观念的基石。你看，他强调的不是孩子学会了什么，而是他愿不愿意去面对，也就是一种态度。好，那要培养这种态度，第一步该从哪里开始呢？阿德勒给的答案其实很简单，就是这2个字：合作。你想想看，传统的教养方式我们都很熟悉嘛，常常是上对下，我说你听的这种阶级关系。但阿德勒的方法完全不一样，他主张父母跟孩子是伙伴，目标是肩并肩一起努力，去培养孩子的自律还有责任感。那要怎么建立这种伙伴关系呢？关键就在于阿德勒提出的这个 CC， 你可以把它们想象成是建立合作关系的4大基石。第一个 C 是连结，这代表什么？就是孩子需要感觉到自己是这个家的一份子，他的声音有人听，他的感受有人懂，这种安全的连结感是一切的起点。第2个 C 是归属意义，这指的是孩子需要强烈的感觉到我在这个家是重要的，我的存在有独一无二的价值，不是可有可无的。接下来是能力，这个不只是学会绑鞋带啊、写字啊这些技能哦，更重要的是在孩子心里建立起一种我做得到的信念。有了这个信念，他才敢去面对下一个挑战。最后一个 C 是勇气，这份勇气不是指胆子大不大，而是说面对困难时的那种心理韧性。它代表孩子愿意去试新的东西，不怕犯错，而且他打从心底明白，不完美本来就是成长的一部分嘛。好，我们现在知道这4C 是什么了，但他们之间的关系可不是1、2、3、4这么简单的直线哦，而这也就是这个理论最精妙的地方。你可能会想，那顺序是什么？是不是应该先让他有连接感，再培养能力，然后才有勇气？到底该从哪一个 C 开始下手呢？答案可能让你很惊讶哦，它没有绝对的先后顺序，它不是一条直线。比方说，对某些孩子来讲，路径可能是这样：他先在环境里感受到安全的连结，然后感觉到自己的重要性，接着他就产生了勇气去相信自己，然后发展出他的能力。那你看哦，对另一些孩子来说，路径可能完全反过来。他可能是先掌握了某项能力，从中感觉到自己对这个群体是有归属意义的，这份成就感让他跟人产生更深的连结，最终他愿意拿出勇气为自己的行动负责。所以你看，这就说明了这个核心概念，4C 的关系其实更像一个动态的螺旋，他们会不断的重叠、交错，然后互相加强，让孩子的内心世界一层一层的变得更丰富，也更稳固。当这4个 C 不断的像螺旋一样增强之后，他们最终会共同指向一个更崇高的目标，这就是我们要谈的第5个 C。没错，您没听错，还有第5个，而且这才是最终极的目标。这个终极目标就是贡献。你想想，当一个孩子内心充满了连结感、价值感、能力感跟勇气的时候，他很自然的就会产生一种渴望，想要为他所在的群体付出。而且这里说的贡献最关键的一点是，他不是为了得到称赞才去做的，他是发自内心的。孩子很单纯的就是从我能够为别人做点什么这件事上面感受到生命的意义。阿德勒把这种境界称为拥有社会情怀。好，我们了解了整个5C 的框架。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这个快100年前的理论，在今天这个 AI 时代反而变得更加重要了呢？
你看这个比较就非常清楚了。我们今天教孩子的任何具体技能，像是写程式、学外语，几十年后说真的很可能会被 AI 取代。但是一个积极、有勇气、愿意合作与贡献的态度，这却是 AI 完全无法复制的。这才是能让孩子适应任何未来挑战的真正核心。所以说这整个框架的核心其实是在打造一种永远不会过时的思维模式。它培养的是一种不管世界怎么变，孩子都能找到自己的定位，并且创造价值的能力。最后，这也留给大家一起来思考这个问题，回头看看我们的教养和教育，我们投入的精力究竟是更偏重那些可以量化的技能，还是那个能应对一切未知的更深层次的态度呢？这或许是我们这个时代身为父母和教育者最重要的课题。